因为他们六根在六尘境界里头，从来不起心不动念的。起心动念尚且没有，当然不可能有分别之处。所以，诸佛如来度众生，使众生有感，佛就有应。这个事我们要明了啊，不是佛不慈悲也，佛不起心动念。啊，难得难得在阿弥陀佛在因地的时候，啊，出家那个时候。啊，他出家的法号叫法藏比丘，没证过位啊。这个时候发了大心，发了大慈悲心呢，就是四十八愿。四十八愿是在因中发的。啊，换一句话说，没有明心见性的时候发的，明心见性的时候就没有愿了。啊，回归自性了。最难的在这个时候。愿愿都是想帮助六道苦难众生。离苦得乐。愿发了之后，无界修行啊，这么长的时间，每一愿都圆满成就了啊，所以自自然然感应。变现出极乐世界啊，这个极乐世界是法藏比丘以信德修成的。他为谁修的呢？是为变法界虚空界一切六道苦难众生而修成功的啊，所以极乐世界一切绝对没有人去设计啊，没有人去制造，没有啊，所有的一切统统是自然变现的，自然成就的。不可思议，这个道理跟众生造作罪业变现出的地狱是一样，地狱是个苦报，西方世界是个乐报啊，全是从自信里头演变出来。啊，我们是看看这个前面读过四十八愿，确实弥陀不发这些愿，我们想不出来呀。他怎么会想得那么周到啊？啊，那我们纵然是想到了，不完全。挂一漏万，而且纵然想到了，没有认真去修行，这个愿是个空愿，不能兑现的。法藏比丘有行动啊，
真感了。所以愿愿都是自然显现。法藏有能力造西方极乐世界，六道众生有能力制造天堂跟地狱。我们想想，六道众生能够建造天堂地狱，阿弥陀佛建极乐世界，我们就能相信。所以地狱不是人设计的，也不是人制造的。你看跟极乐世界很相似啊，一个是纯净纯善，一个真是纯然纯悟，两个极端。明白这个道理啊，我们信心就升起来了，我们的疑惑就断除了，断疑生信呐。我们在这一生当中有幸遇到释迦牟尼佛。释迦牟尼佛现在虽然不在世间，他的遗教还留在这个世界，我们看到